我问你啦，这是你一点钟以来哦第一摆控制袂问这问题，我来讲哦，瑞丰的手机啊真正常无状况。啊，我唔敢把面子摸是生意，是我拢唔知。我真正是烦恼的嘛。没事，你卖着急啦。即摆只有全身一通电话，建制、林茂将锁定有问题，电话叫出来。是啊，我已经赶快跟你了，要调查到罗秘书怎样下落。我相信真紧就有消息，请你有耐心。 我嘛知影爱有耐心，啊，不过就是烦恼吴全胜会想过着急，会想到着妈咪啊！哎，白雪，快说，快说，快呀，坐来，坐来。哎，我们白雪啊，千万别紧张，别激动，你即马放下轻松的，无真正影响到巴肚内泡泡啦吼。是啦，白雪，你即马真激动啦，咱大家拢知影秘书长的状况真好。 他说：“我伊若真正要甲吴全胜打起来，伊嘛有一定会输啊。所以咱大家吼，爱对伊有信心。白雪，你先莫遐尼激动，莫遐尼紧张啦。卡叔，你嘛倒了，你妈一定足烦恼的。好，我爱较冷静的，妈咪一定无代志，伊一定会平安倒转来，一定会。” 秘书长，叶尚平，妈咪，冇看过的电话号码，怎么可能是吴先生打来的？大家安静，开始追踪电话。等等。 等等，等我电话等真久啊！吴先生，你到底对罗秘书长做甚物代志？我只是暂时休困一下，安怎？还唔敢嘛？我跟你讲，罗秘书长若真正有甚物代志，我绝对袂放你煞，你唔通我白来。这条马路过关哦，是不是我路行啦？哎，听讲若是无得你哦，会恁弄个空气。 三两钱诶，你来这看卖好不好？吴先生，你应该清清楚罗秘书长有是甚物款诶身份，所以你想要听我口供，紧放弃，放伊倒来。啊，若无以后你诶行程绝对毋是你要规规诶遮尔简单诶。杜来德，你讲有重点嘛？既然要耍，咱就耍较大。 公用电话提来，伊有一个电话。张金瑶，我打电话给你。你若是无接到电话，煞来会发生什么代志，我就甲保证。吴先生，你这么是在起笑哟？吴先生，喂，吴先生，妈咪，妈咪，妈咪，再见，妈咪。 先生，安怎？时间伤短啊，刚才咱打电话，你在高考那边。妈咪，吴全胜叫我来度假探听消息，啊，唔知影内底状况即马安怎？妈咪，啊，老婆。 我莫你啦，莫搞去起来。啊，妈咪，阿妹你爱加油，你上上个会去救你的，妈咪。真是，你拄仔讲吴全胜大概位置是伫个五股线，拄则听吴全胜讲罗秘书长分袂伫个冷冻库内面。爸。
伊起来相片不会紧，我跟咱是一个冷冻库呢。真子，我讲迄边告什么货过去？啊，我知影，我知影是倒位啊。我先把快人去调查。阿姐，你先去协理讲，咱分头进行安尼较紧，好紧咯。好啦，无时间，我先回去。爸，我陪你走去。爸，我无去斗三工啦。瑞峰，你即马身体也是医疗。 我甲你找了这些事情，甲子云阿哥为着，我会破白卷啊！啊，有啥物状况，我随时甲你聊。看来杜仁德早都传遍遍地蛋野，吴全胜。 我无遮尔戆，乖乖听你的话，做你的料皮啊！你着等你放掉。爸，搁剩六分钟。爸，就是咧电话亭。 手机啊！杜仁德，是不是跟你考试过真慢嘛？今日你通过第一关，但不过困难呢，起码就要开始。五分钟了，山顶庙门口围墙边还有另外一个电话，你若是不接到，你就准备甲路过分，再有难啦。 今日，你叫咱五分钟以内，还去山顶已经大票，伊还佫有送一支手机啊！哎，爸，爸，你安怎？罗秘书，你等我，我袂让你出代志，我一定袂让你出代志。 手机啊，好。吴先生，我赶快接个电话。袂歹，听来真好嘛。做了第三关，我要考验你的勇气。 我哩即马马上跳起你下骹迄台车顶头。啊！爸，吴全胜到底在咧讲啥？让我跳你！哎。
我俾我仔，我要乖。啊，今次叫我仔咧转下头。找你，我是以发明大王爱迪德的身份来找你的。啊，不过我刚才听过爱迪达呢。啊，不管你是福尔仁德还是爱迪德，你就是我熊熊哥。Thank you。为了感谢你对我这么支持，我要送你我上新的发明。啊，电蚊拍。讲对，嘛也讲唔对。若是你认为讲伊只是一个简单的电蚊拍，安尼你等于就是侮辱我这发明大王爱迪德的地位啊！其实伊还佫有其他的功能，就是吸袋式的烤肉具。尽管这泡沫你佮吃落去了后，里面这网状伊就变作是烤肉架。你想通用你镜头去试，伊用咧摕一个青牛排，甲放个顶冠，无偌久，甲冰冰了，你就发现，这个牛排顶冠啊，浮现很漂亮的纹路，甲这是一模一样。真正是居家旅游两相宜，真好用物件。哦，好棒哦！好，你若是准确写了啊，伊就真正是变作是电蚊拍啊，伊个高啊，你行吧，顺便帮我捉者，你就安尼啪。啪啪啪啪啪啪，阿爸阿龙死翘翘啊！阿炮那个关掉咧，伊就变作网球拍。嗯。各位爸爸妈妈、阿公阿妈，大家好，今日我要介绍的这种是多功能烤肉器——电蚊拍、网球拍。公司为着要回馈咱的观众朋友，所以特别试出一百组，卖完都无啊。百货公司一支九千八，即马今仔日一支八千唔卖，六千唔卖，只要3900，让你买回去用很久，而且还送你一磅高级纽西兰的牛排。公司卡电视机头前这支电话哦，0806-0949。一
般拢是零八零以前啊，即嘛是零八零了。因为没有关照朋友较好奇啊。你安那好奇？零八零六零甲四四九，安尼好奇无？安尼关注哪方面？赶紧打电话哟，买着赚着，买不着心肝真爱哟。六十的你呀，就卖到剩十一支啊！各位观众朋友，你若买不到，我伫只后给你分一下，是咧。什么？敢那是我手头一支哦？哈？剩一支？这支是我的？啊！原来是你做梦梦哦。我不敢想象哥走去购物台买多功能烤肉器啊！吴全胜，你这个唔正经，竟然把我关在冷冻库内底，家己阁穿安尼啊高，我强要寒死啊！你有勇气，还是讲你讲话？你敢不知道一转来，就我都回去了。既然我刚过来，我就已经做好心理准备。不管你变哪对付我，我拢希望罗秘书长能够帮伊离开，因为伊是无辜的。那有啥物恩怨？你对我有啥物不满？你直接找我就好。你是要做英雄啊？我要看你有迄个资格无？过来！杜文德，你若是要叫卢桂芬回去，你想我甲开咧？啊，若无，卢桂芬没想要回去。
也看目睭啦。做英雄啊！我也归去了，做狗熊要紧啊！我对小讲过，有什么恩怨，你别来糟蹋我。对我拢无要紧，只要你帮罗秘书长离开就好。你无资格甲我讲条件，杜文德，你搞我妈根本就害死。你是我上爱的人，我是一定要替你报仇的。我的亲目睭，我的身边人亲的亲人陪你，我陪你痛苦一世人。吴全胜，不管是曼娟还是你妈妈过身的代志，我相信你的心内比任何人更加清楚，到底什么原因造成。你现在是要把所有的过错拢甩给别人的身上，安尼你的心内才感觉较好过心。你是讲成笑话啊？事实讲唔是安尼。真像你这种唔知影检讨家己，唔知影好好反省的，你敢来用这种威胁的手段，逼人大吃亏，真正是一块板凳着讲。你敢是查甫囝？个点去！杜兰特，你是去躲开啦？那我马上就离开我，我不会还跟他帮你耍。这把是你，过来就是杜兰特，可以为我，我爱你一日一日付出代价。弄好，赶紧个派去！你俩做，提只假鱼啊，要乌白母，我就惊你。嘿啦嘿啦，我手的这只假鱼啊，吼无恐怖啦。也唔讲哦，警察提伊穿哦，怕有恐怖无啦？讲什么意思？你俩好啊吼，一个比一个较戆啦。我拄仔要走出来，叫我讲回去，我已经敲电话报警。等警察来时阵，你就知影。本地。警察老来呀啦，功能难搞，这句话警察办事效率真正赞的，等下我一定好好给你表扬一下。我的。两个哥都帮我挖，好 man 啊！警察来啊，动作就袂好啊！是，走！爹爹，吴先生。
多谢你救我。没了，这边呢、啊，从这边有吴全生照片，我也要监视到。吴先生，吴先生也在掩盖瑞丰旗下下，应该是被送到楼下。林南，大家快快！是，从第七库派出所派警察支援，现场设路障。阿姐，罗秘书长有交你照顾，我去了吴先生。没问题，你家己较细腻。阿仔，你平安无代志？我这边咧无代志，我今晚才发现着，我的手已经袂振动啊！这只鱼啊，你帮我提一下我。好。就你伫个，真可能去有先生掠走的人，就是我。真多谢你。哎呦，咱拢家己人，哪着较客气啦？
但我是你未来的小妈呢，保护你哦，这是我应该啊。小妈，啊，你为着阮哦，受了遐侪惊吓，真正这是累呢。不会啦，虽然讲我真正有去惊着，也毋过听着你叫我这声小妈哦，迄比西公哦，迄收惊哦，更加有用呢。哎，是讲，假使讲，你想想看哦，那是因为安尼甲我牵条条，我啥物都拢唔惊啦。来着拢歹手，比西贡事件搁较强、搁较猛、搁较厉害。罗秘书长，你的伤完怎？哎，无安怎啦，小可伤尔。啊，是讲吴全胜的小狗有抓到无？没事啦，我会走去啊。简直你们不需要这样主角吧，这吴全胜啊，他只要是派代志，我相信有一天天公伯啊绝对会给收去，我一直到应该直到报应。吴全胜又走去啊，那也安尼啦。秘书长，阿登，你哪来？啊，听讲你脱险嘛，我特别来关心一下，啊，安怎无？啊，无安怎，小可伤尔。杨哥哦，我感觉我这个大难不死，你要必有后福。安尼真好，真好了。对了，今日我有一件喜事要向大家报告一下，就是我甲佩佩要结婚啦。啊，在场的各位拢是佩佩的好朋友，所以我甲佩佩希望大家当作为参加，来替我甲佩佩做一个见证。恁之前不是为着换官才会结婚，啊是安怎今麦不甲敢那真个同款，啊搁找阮这人去做见证，安尼不是真奇怪。你就是讲的，你是唔通为着收礼金母子出了，那以后离婚哦，这礼金大补贴哦。哎，好啦，恁两个哦，莫跳过我创底啦。虽然讲因是假结婚啊，啊唔过我看得出来。林伦啊，伊是真心在介意佩佩，佮再讲佩佩还真了少年，伊身躯边真正需要人照顾，所以咱大家应该爱真心来祝福因两个，唔才对。啊是是。一定佫是吴全胜卡来。你若要无用，你先去无用好啊！你做你放心啦，不管你是假结婚，还是真正要结婚，时到我一定拢去甲你接。多谢大家啊！那呢，你好好保重，我先来。嗯，啊，再见。对啦，倩子，啊，你哪会知影我去用关的冷冻柜？我知我知，因为吴全胜有传一张相片过来，我是为迄张相片才去处理的问题。哎呦，真是我走更加巧。有影有整到我，罗秘书长，虽然你家都脱离危险，啊，不过我是有代志。你在吴先生那边，敢有听到什么可疑的话？其实哦，我唔是拢一直清醒的啦，啊，不过我感觉咱内底有内奸。桂文，这件代志真重要，别我别人讲。你敢怎样确定？因为哦，我迄当时啊昏迷拄精神的时阵，啊狂神狂神，我刚好听到吴全胜在讲电话啊。啊，伊甲对方讲讲什么？你着最近这几天爱好好啊，甲度假遐个人订好掉。啊，因若是有啥物行动，你着马上通知我。我讲什么？咱即马是同一只船。啊，安尼讲，唔是咱内底有内奸，无是啥？我认为。小妈讲的真有可能，进前病院戒备这么严，吴全胜拢有法度偷偷啊把瑞丰带出去啊，所以咱这个人一间无得确，真正有人暗中在把吴全胜接应。
要是没抓到吴全胜，他这项麻烦了、吴全胜一定会找来找我的麻烦。你的身躯边，我是哪会知影？我听杜仁德讲，是你家己传一张卢桂芬的相片给伊，人才会知影安怎找到卢桂芬。你家己做这么低落的代志，我是要安怎会当替你方便伊呢？这是塞入我家来，你若想要找人出气，那你以后我就无可能跟你斗相共。我想你也不敢骗我了，艾伦，我来阁相信你一遍。啊，不过你若想发现，你要不要冲空？你下场就跟杜工同款，你一定要相信。你若想要叫我跟你继续斗相共，你就一定要相信我，莫情绪起来就三日乱加。咱这几个人，在那边对吴全胜，只有施瑶、佩佩、明伦，还有罗碧斯两几个伙啊。我这边是罗碧斯两抓走，所以来讲，无可能是白雪个位置。是讲明伦啊，够佩佩，因进前拢慢甲咱斗相共，才会对吴全胜，应该嘛无可能是因啊。安尼来讲到底啥？照你安尼讲，大家拢无嫌疑。也唔过，若是无把这个内奸找出来，咱大家在外地危险中，是要怎才好？我感觉上好办法就是咱设一个桥，把这个内奸的骨卡锁出来。奇怪，档案内熊熊无反应。
那你现在愿意用打卡秀啊？喂，不，三林，他进屋了，哎，打给你了，来。瑞峰，你去完了，我不要紧啊。爸，子你要紧吗？我没带钱。来，进入车。一定是吴全胜当的卡手，啊！若无咱出门的时阵，车明明都无代志，谁人东来汹汹海去？这吴全胜，竟然把罗碧斯对了，你妈搁想要下来传家，还是咱是无甲伊掠去？伊绝对袂安尼就做做衰。爸，我想到，你拄则毋是讲想要说一句，不如咱趁这机会，咱放出假消息，我想大伤。来干怎样了？你一定会赶紧去找吴全胜，向伊讲这个消息。但吴全胜若中计，一定会找机会去找瑞丰，要对瑞丰不利。我唔对，咱有趁这个机会聊吴全胜。卡斯有气候，你来干，咱咪去聊聊。虽然这方法袂歹，但个瑞丰，到时候你的变数是伊要对个目标，你家己要较注意啊。好，有事。我也特别注意。